欢迎收看客家网络好言。2012年新闻，北投鼓励青年参与公共事务。客家委员会成立第一届客家青年咨询委员会，第5月15号举办第一摆会议。主任委员顾秀惠颁聘书本出席嘅22青年委员。顾主委表示，希望借来自各领域后生人嘅专长，带本校地会还较多创新思考同新政策推动嘅方向，同时建立同合作青年嘅对话平台。在会议上，伊也用客语字幕小结，分享推动客家事务嘅经验，同时针对客语教育同认证制度，全力做好客语数字化、青年预算补助、客家音乐主流化。合作地方建设同行政资源分配，实践揭秘结合客家野道创新建议，表现后生人对客家事务嘅高度关心同创意。本届委员总共有27人，来自全台各地，平均年龄27岁，专长包括公共参与、语言推广、客家语文、产业发展同国际交流，为客家事务投入多年能量。以上係客家網絡學院嘅報道。接下來要教大家原本嘅2012年出係委員青年委員分享推動客家事務嘅經驗。青年委員分享推動客家事務嘅經驗。唔好為忙啊，下禮拜爭來了。